你们的玩家国度电脑有遇到过这种情况吗？开机之后只有键盘背光可以亮，屏幕黑屏不显示。这是来自天津网友寄修的魔霸 G513Q 笔记本电脑。网友描述的意思就是说，经常开机会卡 logo， 有时候还没有到输密码的界面就死机了。现在是完全不显示了。通过检测还是 CPU 的问题导致的。我们将其取下，对焊盘进行重新修复，把核心清理干净，重新直球，然后通过 BGA 高温重新焊接好。全部修好之后，我们再次按下开机键，就已经可以正常开机显示了。进到桌面之后，我们看下配置 ，CPU 型号是 R95900，持续使用电脑也没有出现死机的状态。把电脑所有功能性能测试稳定，就可以发回给粉丝了。如果你也有笔记本电脑故障方面的问题，需要咨询或者维修，欢迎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留言。